上周才高调呼吁中美共存，并表示美国在亚太不谋求统治地位的白宫印太事务官员坎贝尔，本周又预测称，太平洋地区未来或成为全球最有可能发生战略惊奇的地区，并借此呼吁英国、澳大利亚，甚至之前遭背后捅刀的法国一起联合抵制中国在太平洋地区日益增强的影响力。有美国学者就警告称，冷战思维只会禁锢美国政府的对华政策。战略惊奇的另一个翻译名称是战略意外。那么，美国想要制造的到底是惊奇还是意外呢？来看分析。据路透社周一报道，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印太事务协调员坎贝尔周一在出席智库战略与国际问题研究中心举办的活动上表示，在未来1-2年，太平洋地区或将成为全球最有可能发生战略意外的地方。坎贝尔指出，美国在该地区有巨大的道德、战略和历史利益，但与澳大利亚、新西兰等盟友不同，美国对该地区的援助力度远远不够。尽管坎贝尔没有详细阐述他到底是如何做出这样的判断，但路透社在报道中指出，坎贝尔明显指的是中国在太平洋岛国建立基地。事实上，对于美方政客及西方媒体拿中方同太平洋岛国开展正常合作进行炒作一事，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此前曾作回应，强调中国充分尊重岛国政府和人民意愿，始终坦坦荡荡、光明磊落，受到岛国各界广泛欢迎，希望有关方面客观看待，停止无端炒作。它这个英文词 strategic surprise 呢，它的中心词是 surprise， 是意外惊喜。我的理解，它的意思是说呢，是战略性的意外。太平洋地区呢，就美国而讲呢，它的所谓的对外战略中呢，它主要是在西太平洋。那么它显然是要传递的一个信息呢，是针对中国而言的。如果针对中国而言的话呢，它主要是集中在南海或者是台海。那我觉得在目前的背景下呢，它这个战略意外呢，我觉得指的台海的可能性呢更大一些，可能就会使得台海地区的这个紧张局势呢进一步的加剧。在讲话中，坎贝尔还特别炫耀了美英澳的3边安全伙伴关系协议，以及美日澳印之间的所谓4国对话机制，称这些伙伴关系都让中国倍感压力。外界还注意到，坎贝尔在这次的讲话中还提到了法国。他表示，要与澳大利亚、新西兰、日本、法国等对太平洋有兴趣的合作伙伴合作，全面提升我们的实力。对此，有分析指出，这番表态再次赤裸裸地展现出美国合则用、不合则弃的潜规则。近来，为强化对中国的遏制，拜登政府屡屡在亚太地区寻求通过与其盟友及合作伙伴的关系来施加影响。去年9月，美英澳3方组成AUKUS， 帮助澳大利亚获得核动力攻击潜艇，却因此破坏了法澳之间价值500亿美元的常规潜艇订单，引发法国强烈不满。其后，美方出售一套航母用电磁弹射器系统给法国，以修补双方关系。就美国现在在这个西太平洋地区奉行的那一套的这个措施呢，它都是使劲的在鼓动它的盟国一起参与。同时，我们也注意到呢，美国在西太平洋地区呢，围绕着所谓遏制中国或者是牵制中国的战略目的呢，所发动的一系列的这种军事上的部署和行动呢，实际上它的背后呢，都确实有着欧洲国家的影子。所以呢，这个AUKUS的事件发生以后呢，法国呢公然跟美国翻脸呢，使美国呢感到呢比较的震惊。所以呢，拜登政府呢采取了一系列的补救的措施。中美关系当前陷入僵局，面临严重困难，与美国内一些人把中国当作假想敌有关。但哈佛大学教授约瑟夫·奈接受彭博社采访时表示，中美之间不会爆发新冷战。 So we're going to see more difficult relations.But I don't see a new Cold War. 约瑟夫·奈是美国著名国际政治学者，以最早提出软实力概念而闻名。在克林顿时期，他曾任美国国防部国际安全事务助理部长。奥巴马执政时期，他提出的新概念巧实力成为奥巴马政府外交战略的主轴。近期，他在美国《纽约时报》发表一篇文章称，冷战思维只会禁锢美对华政策。他认为，在冷战期间，苏联对美国构成直接军事和意识形态威胁，双方几乎没有经济
或社会联系，遏制是一个可行的目标。但中美之间的这场三维博弈分布在各个层面，包括军事、经济和社会，不仅仅有一个层面。去年，约瑟夫奈教授曾接受深圳卫视直新闻专访，深入探讨了中美关系的现状和未来可能存在的合作空间。他认为，中美合作领域非常多，但也要注意管控竞争。目前，中美关系还没到底，但不可能脱钩，也不可能冷战。So yes, rivalries go on. We have to cooperate to be able to be successful. But what I meant when I talked about cooperative rivalry is we have to think of both the cooperation and the rivalry at the same time. 但从目前美国一系列对华政策看，拜登政府遏制中国的政策并没有改变的迹象，近来更是在涉疆、涉港等议题上大做文章。当地时间周一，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发表声明，无端指责中方对美国国际宗教自由委员会负责人和有关成员进行所谓无理制裁，并妄称新疆种族灭绝和反人类罪行仍在持续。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周二的例行记者会上予以回击。所谓新疆存在种族灭绝、反人类罪行，是美方一些人编造的世纪谎言。美方一再造谣污蔑，目的是抹黑中国形象，遏制中国发展，但他们的阴谋是不会得逞的。汪文斌指出，过去几年，美方打着民主、人权、宗教的幌子，毫无道理地依据美国国内法，在新疆、香港等涉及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的问题上，对数十名中方官员及多个机构进行单边制裁，严重损害中方利益，中方依法反制裁理所当然。我们注意到，每次美方编造所谓新疆存在种族灭绝的谎言时，外交部都会予以坚决回应，而美方就涉疆问题制裁中方人员，中方也会采取反制措施。汪文斌今天强调，中方依法进行的反制裁是理所当然之举。他还表示，中方将继续采取一切必要措施，坚决维护自身正当利益。这是提醒美方，对于涉疆问题，中方没有退缩的空间。在孟晚舟事件上甘做美国马前卒的加拿大，如今又要跟风。据加媒报道，加拿大正在制定该国的印太战略，台湾是这一战略的重要组成部分。台湾方面也积极寻求在经贸上与加拿大加强所谓探索性讨论。观察认为，包括加拿大、立陶宛在内，台当局寻求通过经贸合作达到开拓所谓国际空间的目的，具有更强的隐蔽性和破坏性。据加拿大《环球邮报》报道，在与中国大陆关系持续紧张之际，该国国际贸易部长武凤仪周一以促进加拿大在印太地区贸易多样化为由，宣称寻求与台湾签署一份投资促进及保障协议。该报援引专家的话说，这是加拿大正在制定的印太战略的一部分，台湾是该战略的重要组成部分。报道称，加拿大国际贸易部长办公室发表声明说，武凤仪和一名台湾官员于当地时间周日通话，确认了加拿大和台湾继续合作的必要性，以促进供应链韧性和互利的商业机会。据台媒报道，台行政部门周一晚间发布新闻稿称，政委员邓振中与武凤仪进行了视频会议，启动投资促进及保障协议探索性讨论，称该讨论是强化双边经贸关系重要的里程碑。他们谈的主要是所谓的投资促进跟保障的问题，而且强调这是个探索性的会议，就是试探性的会议，等于是一个正式会议前面的这样一个协商。大家如果讲的还不错，谈的还不错，就向前走，否则大家就会停顿下来。因为加拿大基本上来讲，不是一个贸易上的大国，尤其不是一个工业很强大的这样一个国家，这样子，所以台湾跟它之间的经贸的互补的情况其实并不会很明显。值得注意的是，加拿大外长梅拉尼·诺利在周日播出的一档新闻时政节目中称，该国正就对华关系制定一项新战略。他声称，这项战略也可以称为印太战略，相关细节与加拿大对整个印太地区的计划挂钩，将在未来几周或几个月内公布。在孟晚舟事件解决后，不少人认为中加关系少了一根刺，但一些加拿大政客反而变本加厉对华实
释放恶意。2周前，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在接受采访时宣称，中国非常聪明地利用经济影响力分化民主国家。为此，他鼓动志同道合的国家抱团对抗中国的所谓胁迫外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当时就对此表示，有关言论与事实不符，充满了对中国的误解和误判。观察认为，加拿大一些政客近期发表的涉华错误言论体现出在中国崛起的背景下，西方国家的普遍恐惧心理，以及由此产生的意识形态和价值观矛盾的激化趋势。中国国民党籍前民意代表林玉芳告诉深圳卫视记者，蔡当局正是利用了此点，从经贸上主动寻求与加拿大的关系突破。有外媒公布的最新调查显示，中国大陆公众好感度最低的西方国家就是加拿大。观察家指出，中加关系紧张也让蔡当局看到了可乘之机。台湾跟加拿大之间的经贸关系并没有特别的密切。台湾是加拿大在亚洲的第6大的这样一个贸易伙伴，而从去年往前推68年的时间里面，台湾在加拿大大概只投资了大概6亿美金而已，加拿大商人在台湾大概投资了9亿多美金。这一次呢，双方大概有这样的一个意愿，要强化关系，主要是台湾。蔡英文可能觉得说这个有机可乘，那应该借这个机会跟加拿大强化关系。需要指出的是，台当局寻求通过经贸合作达到开拓所谓国际空间的目的，具有更强的隐蔽性和破坏性。不难发现，近期在立陶宛问题上，台湾也多次用经济利益试图寻求突破，包括宣布设立2亿美元规模的中东欧投资基金，投资在台湾地区与立陶宛均认为对双方有利的产业。有官方背景的台湾烟酒公司还接盘20400瓶立陶宛产朗姆酒。周二，蔡当局在加码一项10亿美元的信贷计划，以资助立陶宛和台湾企业在6个业务领域的联合项目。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曾表示，民进党当局试图通过金钱外交来维系台独活动空间，将注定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如果这个就是金元外交了，就是拿钱出来投入外交的舞台，要来吸引更多的国家，或者至少稳住立陶宛目前的对台湾友好的这样的一个政策。实际上，面对中国政府的有力反制，立陶宛国内要求把台湾代表处改为台北代表处的呼声越来越高。立陶宛议会第2大党绿党和农民联盟敦促县政府立即改正错误，否则将在议会发起动议强制改名。立陶宛社会民主党主席布林凯维丘杰表示，与中国发生冲突是一个很大的错误，现在整个立陶宛都在为此付出代价。他提及，当前的外交政策不符合立陶宛的国家利益和宪法要求，有必要尽一切努力纠正所犯的错误。他再次呼吁立外长兰茨贝尔吉斯辞职，称这是缓解中立紧张局势的先决条件之一。布林凯维丘杰还批评县政府的外交决策机制，称执政者愈加频繁地在没有协商的情况下单方面做出决定。外交部领导层无法预测自己行为的后果，不评估代价和风险，不分析目标是否明确以及是否能够实现。立陶宛外交部内部也对违反一中原则的决定公开表达不满。据立陶宛国家广播公司周日报道，立陶宛副外长阿多梅纳斯直言，他们没有想到以台湾名义设立代表处一事会造成如此大的经济损失。去年8月，阿多梅纳斯曾叫嚣会让其他国家看到，就算支持台湾也能活得好好的。阿多梅纳斯复盘决策过程时表示，当时的风险评估是基于双边经济关系的上限，即双边的进出口额，但事实证明他们错了。对于立陶宛国内此起彼伏呼吁县政府的纠错的声音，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周二表示，中立关系出现问题的是非曲直十分清楚，立陶宛政府背信弃义，罔顾中立关系大局，罔顾立陶宛国家和人民的利益，遭到国内外普遍质疑和反对。我们敦促立政府纠正错误，不要充当台独和反华势力的棋子，做出符合自身利益和国际关系准则的选择，回到坚持一个中国原则的正确轨道上来。就在中立关系恶化的背景下，一些立陶宛政客执意声称这不会给立方带来严重影响，并谋求美国和欧盟给自己撑腰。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上月在与立陶宛总理西莫尼通话时提及，美国将与理念相近的伙伴共同对抗中国大陆在外交经济上的施压。
上周三，立陶宛外交部长兰茨贝吉斯同美国贸易代表戴琪通话。此后2天，戴琪在与欧盟委员会执行副主席东布罗夫斯基通话期间就表态称，在立陶宛面对来自中国的所谓经济胁迫下，美国将强力支持立陶宛和欧盟。美国务院发言人普莱斯周一继续重申美国对立陶宛的支持，并承诺会扩大深化美国与立陶宛的双边关系。普莱斯还声称，美国认为这是扩大台湾在国际空间有意义参与的重要一步，而所谓代表处的开设将有助于扩大台湾与立陶宛之间的经济和技术合作。所以美国讲这句话意思说，对不起，立陶宛你自己做的决定，你自己要承受这个后果。我支持你跟台湾发展关系，但是如果因此你受到伤害，我没有办法弥补你。美国或许可以给他一些贷款，也可能给他一些援助，甚至武器这些。可它毕竟是有限的，因为美国是要面对全世界这么多的国家，他对你立陶宛如果特别好的话，其他国家也会要求照办，这个不是美国手可以这个承受的。美国真的是非常现实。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周一对此发出严厉批驳。他表示，谈到所谓胁迫，美国政府自己将1994年迫使海地军政府下台称为胁迫外交的范例，2003年把303亿美元军费用途明确列为开展胁迫外交。美国不择手段打压法国阿尔斯通、日本东芝公司等竞争对手，胁迫台积电、三星等企业交出芯片供应链数据，是赤裸裸的勒索外交。美方将中方维护国家主权的正当举措歪曲为胁迫，充分暴露了美国话语霸凌的虚伪性和欺骗性。美方不仅从一开始就挑动立当局破坏一中原则，还不断为立当局撑腰打气，妄图拿立陶宛当炮灰，配合美以台制华的政治算计。汪文斌正告美方，打台湾牌得不偿失，只会引火烧身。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陈斌。陈先生您好。加拿大政府和台湾当局就一项投资保护协议开始会谈，那么您怎么看待这件事？您觉得这是支持台独的行为吗？我看是。去年10月呢，加拿大最大的媒体《环球邮报》发表文章说，加拿大的一个中国政策中，从未承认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中国驻加拿大使馆呢，还出面纠正错误，要求立即停止政治操弄，不要破坏台海和平与稳定。中方呢特别强调，国际社会普遍公认的一中政策，主要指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台湾呢是中国的一部分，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任何国家呢都不能与台湾当局发展任何形式的官方关系。现在呢，加拿大政府和台湾当局在协商投资协议，这就是官方关系，所以呢不符合一个中国政策，就是变相的支持台独。加拿大政府呢显然也知道这些基本常识，但是为了规避一中政策的限制，把台湾呢当作印太地区的一个关键贸易和投资伙伴来移花接木、掩人耳目。美国呢也一样，把台湾呢当作印太地区的一个经济体，这呢就淡化了台湾属于中国的主权色彩。一中政策呢也便形同虚设，掏空了内核，只剩下一个概念。加拿大国际贸易部长说的振振有词，说加拿大呢致力于深化与印太地区的贸易连接及经济伙伴关系，将与台湾呢在供应链、绿能、科技创新、教育等领域加强合作。这呢完全忽略了中国的主权，把台湾呢当成了一个独立体看待，这就是变相的支持台独，或者说呢把一中政策空心化。立陶宛政坛出现内斗，反对党领袖要求冲在支持台独前沿的外交部长辞职。立陶宛今后会改正错误吗？那么美国又在鼓噪要支持立陶宛和台湾发展关系，您觉得这能起到什么样的作用吗？自从立陶宛总统认错以后，这个立陶宛政府和总统议会之间呢便发生了内讧。这个立陶宛总理和外长仍然坚持他们允许台当局呢以台湾名义设立这个台湾办事机构，但是呢，总统和反对党以及前总统都认为立陶宛做错了，不应该成为这个美国呀遏制中国的炮灰。立陶宛呢承受不起大国的施压，立陶宛的政坛内斗还要持续一段时间的。谁能占上风呢？就要看中国的持续施压
和欧美能给立陶宛带来多少支持。我个人的判断是，欧美呢在短期内是无法给立陶宛真金白银的帮助，包括所谓中国经济胁迫的说法，也需要时间呢来证实和与中国交涉。而中国呢并没有采取官方制裁行动，所以呢这个欧美也没法对中国做些什么。你刚才提到的美国支持立陶宛，那么这样的空话呢说了好几遍了。立陶宛总统是在无望之后才检讨认错的。再说了，欧美现在呢都在为乌克兰局势呀焦头烂额，还顾不上立陶宛这件小事了。等顾上了呢，可能半年时间也就过去了。而立陶宛现在呢已经是扛不住了。现在呀，反对党领袖要求办错事、惹麻烦的立陶宛外长辞职，实际上呢，为解决中立冲突这个提供了契机。如果呀，立陶宛外长辞职，那么在中国眼中呢，可以说是改错的一步。双边呢，也可能开始接触，甚至讨论如何解决问题。如果呀，立陶宛什么都不做，那么这僵局呢将会持续，最后呢，可能对立陶宛经济啊带来意想不到的损失。立陶宛呢要改善与中国的关系，必须呢要做出改错的实际行动。靠欧美那是靠不住的，靠台湾那就更可笑了。好的，谢谢陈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当地时间周一，由俄罗斯副外长里亚布科夫和美国常务副国务卿舍曼各自率领的谈判团队，在美国驻联合国日内瓦办事处举行第3轮战略安全对话。这次对话持续将近8个小时，双方重申遏制核战争的共识，但在北约东扩及乌克兰等关键议题上，双方没有做出任何妥协。美国提出重返中导条约也没有下文。英国卫报评价道，这是场有用的会谈，但并没有取得进展。这次对话以闭门形式举行，会谈结束后，俄美双方没有召开联合记者会，而是各说各话。里亚布科夫在会后的记者会上透露，双方的冲突在于美方的焦点是军控问题，但在俄方看来，北约停止东扩才是问题的核心。Риски, связанные с возможным усилением конфронтации, недооценивать нельзя. We need ironclad, waterproof, bulletproof, legally binding guarantees, not assurances, not safeguards, guarantees with all the words shall, must, everything that should be put in this bowl, never ever becoming member of NATO.但美方对俄方要求断然拒绝。舍曼称，俄方的提议对美国来说根本行不通，因此将进行抵制。他称，将维护北约的门户开放政策，并称之为北约联盟的核心。此前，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称门户开放是北约的基石。事实上，门户开放为北约东扩大开方便之门，而北约东扩损害俄罗斯的国家安全利益。舍曼还透露，两国讨论了并非俄罗斯优先考虑的事情，对等限制军事演习和导弹部署等问题。他声称，这些有用的讨论和交流将给未来指明方向。We had a frank and forthright discussion over the course of nearly 8 hours at the U.S. mission in Geneva. So we will see whether, in fact, Russia understands that the best way to pursue diplomacy is for them to reduce those tensions and to de-escalate.We'll see how serious they are. 值得一提的是，尽管包括《纽约时报》、路透社、卫报在内的多家西方媒体都用谈判一词报道此次俄美战略对话，但舍曼却咬文嚼字澄清说，与俄方进行的是讨论，并称讨论是为了彼此优先事项有更好的了解，换言之，不需要谈出任何结果。纽约时报认为，这表明双方都降低了实现外交突破的任何期望。英国卫报失望地表示，美俄外交官谈了一整天，尽管他们说会谈是有用的和非常专业的，分歧却根本没有得到解决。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会谈前提出的美国有条件重返中导条约问题也跳票。根据舍曼的说法，俄美也并非毫无共识。会谈中，双方一致认为核战争打不赢也打不得，但外界对此表示失望，因为就在上周，安理会5大常任理事国刚刚发表了关于防止核战争与避免军备竞赛的联合声明，其中就包括这次俄美重申的预防核战争内容。还有分析指出，预防核战争并未排除常规战争的可能性，这意味着围绕乌克兰的战争阴云仍未散去。
去。不过，里亚布科夫强调，他保证俄罗斯没有攻击乌克兰的计划，俄军所有调动都在本国境内，没有理由担心此事会升级。舍曼其后回应称，俄罗斯需要通过撤回部队来证明自己的说法。值得注意的是，会谈前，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隔空就乌克兰问题向俄罗斯施压，称不缓和就要面临严重后果。对此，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表示，对美方的制裁威胁不必惊讶，俄罗斯已经擅长应对这种套路。俄罗斯也没有奢求说一定会美国完全接受它的条件。俄罗斯的目标呢，主要有2方面啊。首先呢是，能够在乌克兰北约东扩问题上，即使美国没有公开的表态，承诺北约不再东扩，但是也要使得乌克兰不能加入北约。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要在现在中导条约包括开放天空条约先后被废弃的情况下，跟美国重建一个安全的架构以及沟通的渠道。更令人担忧的是，拜登政府在对话结束后还对俄罗斯泼脏水。明明是对等的战略对话，但白宫发言人普萨基却声称，目前美国需要防止俄罗斯就此次会谈散布虚假信息。If Russia spreads disinformation about commitments that have not been made, or if it goes even further and instigates something as a pretext for further destabilizing activity. And so we would continue to urge everyone not to fall for any attempts to push disinformation out there. 但一个现实问题是，虽然美国在欧洲战略收缩，但欧洲是美国不可能丢失的战略要地。这意味着围绕乌克兰的博弈将会长期化。我想这3场谈判呢是连环式的，但是我想最重要的还是第1场谈判啊。实际上俄罗斯也毫不讳言这一点，他一直都是说跟美国的直接的对话是最重要的。那我想这也是为什么把这场谈判放在第1场，并且持续将近8个小时这么长的时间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我想这次第1次会谈的主要的内容，实际上会很大影响到后2次谈话的对话的这个空间。那么我想其实后面2场会谈很难跳出第1次的轨道。从目前来看呢，第1次会谈主要还是双方来沟通立场，并没有达成什么实质性的成果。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认为后2次会谈也很难有什么实质性的突破。英国电视5台在最新一期的电视节目中披露了一起发生于2年前的意外事件。当时，英军护卫舰的声呐和俄罗斯潜艇相撞，价值超过3亿元的声呐报废，俄罗斯潜艇损伤不明。这是冷战后英俄海军的首次相撞事件，受到外界高度关注。更为蹊跷的是，英方在时隔2年之后才公布这起事件的存在。根据英国电视节目的说法，2020年，英国诺森伯兰号护卫舰与一艘身份不明的俄罗斯潜艇玩猫捉老鼠的游戏。事发时，诺森伯兰号正在苏格兰以北300公里的北大西洋搜索这艘潜艇。这一海域是著名的 GIUK 缺口 ，GIUK 意为格陵兰、冰岛、英国。GIUK 缺口是俄罗斯北方舰队核潜艇南下大西洋的必经之路。但正在猫鼠游戏进行时，诺森伯兰号的拖曳声呐突然发出巨响。正在该舰上拍摄电视节目的记者刚好记录了诺森伯兰号护卫舰上的舰员在警报响起时的反应。他们大喊：“这是什么鬼东西？该死的，我刚刚撞上了什么？”有报道称，诺森伯兰号护卫舰的拖曳阵列声呐在事故发生后完全报废，该舰也入港紧急维修。据2006年英国检视防务周刊披露，每部23型护卫舰的拖曳声呐阵列造价相当于3750万英镑，约合现在的3.2亿人民币。有英方海军消息人士认为，俄罗斯潜艇也很可能在此次事件中受损。顾名思义，拖曳线阵列声呐是由一条长达数公里的线缆上无数的水听器组成的，是纯被动工作的，但探测距离很长。典型拖曳线阵列声呐的探测距离可以达到100公里以外。台湾亚太防务杂志总编辑郑继文向深圳卫视分析指，诺森伯兰号在2016和2018年后曾进行过中期装备升级，应该说反潜能力极强。这次与俄罗斯潜艇相撞，可能是一个极为罕见的意外。我们知道反潜、真潜是一个海军作战这个技术最复杂、难度最高的一个战术，它包括这个海上的这个潜舰的深度，还有海床的状况，还有海底的盐分、温度等等，都会影响它真潜或反潜的效能。因此，即使它开启了拖曳式阵列声呐，它号称有100公里这样的一个这个真潜的这个能力，但由于俄罗斯潜舰的形式不明，特别是新型的俄罗斯潜舰，它本身
抗侦测的能力也很强，因此在双方不了解彼此实际状况之下，发生了这次意外的碰撞事故。在被媒体曝光后，英国国防部随后发布声明证实确有此事。目前俄方尚无表态。英国《泰晤士报》认为，这是此类事件首次被记录并公开。美国军事网站动力的战区板块分析则指出，这是自冷战结束以来首次出现此类碰撞事件。战区还援引了一份关于诺森伯兰号护卫舰在2020年9月至12月期间开展行动的官方新闻稿说，当时该舰是英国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编队中的一员，但新闻稿中没有提到这次碰撞事故以及该护卫舰的维修情况。不过战区认为，这似乎就能解释为什么会发生碰撞事件。俄罗斯的潜艇当时正在跟踪监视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编队，其目标并不是老旧的诺森伯兰号。正纪文指出，冷战结束后，尤其是2014年乌克兰危机以来，北约和俄罗斯之间的对抗加剧。北约这几年对俄罗斯海军的潜艇动向更加注重监视和监测，这次的碰撞事件就显示了双方侦测和反侦测相互对抗日益激烈。尤其是在这种任务里面，其实双方都不会很明确知道对方的方位、深度和具体的一些状况，因此必须要开启所谓的这个水面舰的这个拖曳式阵列声纳，进行一个远洋侦潜。也因此，在这个敌我不明的状况，其实发生了这次这个意外事件。那有人说这个纯属意外，因为双方谁也不希望发生碰撞，对彼此安全构成一些威胁。有人就笑称这个几率很低哦，大概是100万分之1。但还是不幸发生了。事实上，在这起碰撞事件被披露之前，英国军方和美国军方多年来频频就俄罗斯潜艇在北大西洋的活动显著增多发出警告。近年来，俄罗斯海军部署了许多新型的、更现代化的、更安静的潜艇，它们更难以被发现和跟踪。我认为这一场这个意外事故目前还属于一个罗生门状态，大家只知道发生这样的一个这个几率很小的意外事故。但我们看这个北约和俄罗斯这几年其实对抗加剧，双方在波罗的海、黑海、北大西洋，甚至连太平洋地区都形成了全面的对抗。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健。吴先生您好，就俄美对话前夕，英国报纸却披露2年前的一起英俄舰艇公海碰擦事故，您对此如何观察呢？其实看看美国22财年的军费，就明白它的重点已转向针对中国的亚太方向。所谓对俄统一战线，其实把很多的防务任务都转交给了北约的欧洲伙伴，其中呢，英国堪称美国的西半球防务代理人。至于您提到的这件往事，不过是英俄斗法的冰山一角。从军事看，俄国力削弱，最倒霉的军种就是海军了。像过去10年热炒的2020年前国家装备计划，号称要花6100亿美元，让俄所有军种实现70%的现代化。俄海军的装备部分完成率最低，才50%多，且基本是潜艇按期交付，只剩下水下力量还能常态化前出，维护俄海外利益。但从全局看，俄潜艇的西半球战略通道基本为美国和北约控制，特别是从冷战至今，美国和北约沿着格陵兰、冰岛、英国之间的水域构建起强大的搜潜防线，也就是著名的 GIUK。 这次所披露的摩擦就是在这片兵家必争之地。从我的观察，由于缺乏有灵掩护，俄潜艇基本是单刀赴会，得更多的利用恶劣天气、过往船舶噪声或者洋流等等手段，在英国等北约国家眼皮底下摸进大西洋。对俄潜艇来说，最希望的情况是在北约反潜力量到达前钻进所谓的跃变层。这是个什么位置呢？就是海水随深度不同发生温度变化，这样潜艇水下行进的声音就受到了温度和压力影响，产生折射，形成跃变，继而压缩北约的声纳探测距离。总之，今天英国在美国的怂恿下，把手伸进像波罗的海、黑海等等俄罗斯的后院，那么俄罗斯自然不会熟视无睹，必然会来而不往，给英国制造点麻烦。我想，
这种实力对话将最终塑造俄罗斯与英国乃至整个西方阵营的关系。主持人，好的，谢谢吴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一国两制下香港的民主发展研讨会周二在北京举行，与会代表围绕中央关于香港民主发展的原则立场、香港新选举制度及其实践进行专题研讨。全国港澳研究会会长徐泽表示，如果香港的民主制度不能有效保障爱国者治港，香港必乱无疑。全国港澳研究会副会长王振民称，香港不能再因民主而失去秩序。他还强调，行政与立法既要制衡监督，又要配合合作，没有监督的民主不要，任何善意批评在任何时候都是必要的。全国港澳研究会会长徐泽表示，中国共产党和中国中央政府是香港特区民主制度的设计者、创立者、维护者和推进者。他说，如果香港的民主制度不能有效保障爱国者治港，香港必乱无疑。近年来，中央果断出手，建立和完善了一系列保障爱国者治港的制度和机制，才使得香港实现由乱到治的重大转折。我们有充分的理由相信，围绕香港新选举制度建立的一整套制度、体制、机制，将为特区民主的长远健康发展打下坚实基础，为特区的良政善治和长治久安创造有利条件。全国港澳研究会副会长、清华大学国家治理研究院院长王振民在研讨会作主旨发言时表示，一国两制下香港民主发展的正道必须由中央主导，既要发展民主，又要保障安全，促进良政善治，促进民众福祉，建设多元优质民主。香港的民主必须确保良政善治，再不能因为民主而失序失治。行政与立法既要制衡监督，又要配合合作。没有监督的民主不要，任何批评、善意的批评在任何时候都是必要的。一国两制下的香港民主政治光谱广阔，但是让政府根本无法治理的民主坚决不能要。王振民指出，一国两制下香港的民主既非西式的，也非内地的，而是一套全新的港式资本主义民主制度、民主道路。我们有信心、有智慧、有能力，既把国家的社会主义民主建设好，也把符合香港实际的香港特色的民主建设好、发展好。中国不仅可以在经济、科技等方面为人类做出重大贡献，也可以在建设优质民主方面为人类创造出全新的模式。全国人大常委谭耀宗在研讨会上以自身经验谈及香港特色民主。他表示，中央政府坚定支持香港特区民主向前发展。未来香港民主制度发展最大的核心精神，首先是要维护一国两制，其次协助特区政府实施良政善治，深入社会解决深层次矛盾，最终香港的民主制度能保持香港社会繁荣和稳定。一国两制的强大生命力可制造的韧性，是香港特区民主发展的根本的保障。在一国两制正日发展的新纪元的重要时刻，我相信包括全体香港同胞在内的广大中国人民都有信心、有智慧、有能力把实行资本主义制度的香港管理好、建设好，把符合香港特区实际情况的民主制度发展好、完善好。全国港澳研究会会员、香港中律协创会副会长黄国恩当天也在文汇网发文表示，双普选目标和远景仍然是中央对港的承诺和接下来努力的方向。有了这一个中央与大部分香港市民都期望的共同目标，在大家齐心努力下，依照宪法及基本法的规定，按实际情况循序渐进，走具香港特色的民主制度，共同努力建设、发展民生经济，解决深层次矛盾，融入国家经济发展大局，香港必能走出困局，使一国两制行稳致远，市民安居乐业，享受到真正的民主。周三，第7届香港特区立法会将举行第1次会议，这也是完善选举制度后的首次立法会会议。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将在会议开始时向立法会发言，并答复议员提出的质询。
香港特区立法会主席梁君彦周二在社交平台上表示，会议厅的国徽及区徽已顺利悬挂，建筑署及秘书处日以继夜，并克服技术困难，于短短数天内将直径达1米、重超过20公斤的国徽连同区徽稳妥地挂在会议厅。第7届立法会焕然一新，深信每一位议员都会尽心尽力，合力为香港创出一番新气象。